有台霸丢，其实飞机也有很多的航空迷就特地找这一种飞机坟场去找零件，对不对？哦，是在美国，它就有这种所谓的飞机坟场，而且有分民用跟军用。民用是在美国加州莫哈维的一个沙漠，然后在军用机的话，就是在美国的 Arizona 的一个 Tucson 那边的一个这个 Davis Mountain 这个飞机坟场。当然，对我来说，我当然一定是看军用的喽。所以我也在多年前，我也曾经一个人就跑到那个地方去看了这个真正的一个军用飞机的飞机坟场。事实上，它的军用飞机坟场非常壮观，在一望无际的一大片区域里面，你可以想放进4500架左右的飞机，战斗机、轰炸机、运输机等等之类的都放在那边，它就让你在那边，就不是你刚刚讲说台霸丢也是一个啦，因为这个飞机它基本上就是退役下来的。那美国人很有钱，他飞机不是说像我们中华民国空军用到飞机已经不能再飞的时候才让他退役，不是，美国是时间一到就让他退役，然后再跟美国要钱要预算去买新的飞机。为什么呢？因为它可以保持它军力永远保持领先。然后这些飞机退下来之后，就像我们在画面看的，它这些飞机随时它是把引擎拆下来，把它的精密仪器拆下来之后，把它一些缝隙啊或窗户啊就座舱等等施以良好的保护或遮盖，让它飞机随时假如必须要的时候，不是只是把它零件拆下来作为什么以后什么共用而已，或者卖零件，而是它搞不好还可以再卖到第三国，或者它日后先进的飞机打完了，它可以把这些旧飞机再拿来使用。所以这些地方你可以看到 F-15啊、F-14啊、这个 B-52，还有甚至是 B-1、B-2的轰炸机，B-2没有了，是 B-1轰炸机摆在那边。你可以看到那地方我去的时候开着车，你开一个大半天，你还在那个地方到旁边全部都飞机，然后它那边还有个非常壮观的一个飞机博物馆，它只要把每一款退下来的飞机抽一架放到它博物馆，它的博物馆就一直在膨胀当中，所以那个地方有个叫匹马的航空博物馆，也是非常值得一看。这有点像是那个飞机的宝可梦，去那边可以抓宝。是，因为那真的很多飞机，包括货机、客机都在。零件是卖给你吗？